Good morning. 大家早上好。Good morning. 我是 Alicia Emerson 呢，我是在我们这个外展助理主任 Alicia Emerson， 我是 LCPC 教会的退休完营会的这些信息要跟大家报告一下，因为我们呢就是时间很是有些，我们知道妇女的这个退休是在4月28号30，那男士们的这个退休是在5月5号7号，全教会的这个营会呢是在7月29到8月3号，请大家一起来参加这个活动。那重点是我有很多很多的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有很多的体验呢，我也是上帝这是在让我在参加退休会的时候体验，那时候上帝呢就是对我的心里说话，而且给我医治，而且上帝呢帮我来去面对很多的事情，知道是说我们恢复我们跟别人的一些关系，或者是来饶恕别人，而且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时间让我知道说我必须要在扮演什么的角色和接近我，这个就是一个很神秘的一个方式呢。通常呢就是有很棒的一些讲员，还有就是分享很多的故事，大家可以分享的一些见证，所以呢我就是要安排这个时间让我的这个日历上保留这些时间能够让我参加营会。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耶稣基督也是这么做的，所以今年呢我就是在我个人的这个读经的过程，我是研读马可福音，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呢，马上就可以知道马可呢他就是做事是节奏很快的哈，这样就是在第一章，马可福音第一章呢就是怎么说呢，他就是说耶稣基督是被受洗啊，被这个赶鬼啊，而且呢就是做福音，而且最后呢就是退休了，就是在第一章。那我就是因为耶稣这么做我也要去退休，那就是让耶稣基督来再参加我们的这个营会。好，那我相信他已经报名了。好，第二个原因呢我会参加这个退休会员会，也就是说我们知道我们如何实践我们的使命，就是成为耶稣基督的门徒，成为基督的门徒。如果说我们没有定期的大家聚在一起，像我们现在聚在一起来一起敬拜，一起赞美，而且偶尔呢我们要参加一些营会啊，退休会，这个才是更好的方法，否则我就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方式来成为耶稣基督的门徒呢。因此去年我是在研读约翰福音，那今年我是读马可福音，去年我是读约翰福音，那时候我看到约翰福音里面有一段经文是我以前没有见过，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可能，是因为这段经文已经在那里，我以前读好像都没有读到，但是在第十四章的第十二节，耶稣基督是说，我实实在的告诉你们，这个好听起来是耶稣基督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所有相信我的人呢，就是会就是照我所做的事而做，然后呢，他们就是甚至于会就是在做更好的这个事情，因为呢，就是我会让他们呢就是成为上帝的儿女。那如果我们就是要去做这些上帝所让我们做的这些是好的事情呢，不管他意思是什么，也就是说他就是说会做更好的事情的话，那我们就是大家花一点时间一起来祷告，身为我们一个在退休会一起来聚在一起。当然呢我们这是在这种的一个灵命的成长，最后回家以后呢我们彼此的连结会更好，我们会更清楚我们的目标，我们就是更合而为一，这位神上帝呢他只是非常的爱我们，那而且呢就是非常很奇妙的 ridiculous， God's love is recklessIt is redeeming and it is relentless. 上永不止息的爱，你一定要参加。你当然不需要所有每一个都参加，也许三个里面参加两个。这个是The women's retreat the last weekend. 男性是在四月底，女性的是在男性底哈，四月底男性是在五月底，然后全教会的是在七月底。好，请大家一起参加。